大家好，我是刘宇。本来想今天就出发罗布泊的，但是外面刮大风了，我先退房吧，然后去买补给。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今天先去米莱古城遗址啊，收东西。哇塞，这个下雨了，这个风大雨大，去找个地方吃饭去见面。吃个饭，这么大的风怎么走？中午吃一份这个毛血旺，哎呀，超大份的，看一下，下饭最好了。任凭外面刮大风，先吃饱再说。走不了了，今天我来到了农贸市场啊，打算买上一天的补给啊，去一趟米莱古城遗址啊，只能明天再看这个天气情况了。如果这种天气出发是比较的危险的。好了，先去这个市场去看一下。昨天来到的农贸市场，今天来逛一逛吧。哎呀，这个大喇叭喊得太醒目了。买了点水果啊，吃都吃掉了。哎呀，买了一个香瓜，就是这个。老汉瓜，很香很香的这瓜。哎呀，再去其他地方买点东西啊。买了点菜，现在装车去古城遗址吧，离我这里10多公里。刚刚问了老板，还是挺远的。我今天打算走了，它这个风也不是特别大。这里买一点这个鸡蛋，这个是鹅蛋呀，好大呀。这个怎么卖的？这个是土鸡蛋？对，这土鸡蛋。这1.5块一个。这100是多少钱？100。100是30个。哦，这个怎么卖的？这个是6块。是一个吗？是一个。16块钱一个啊？一个6块。一个就6块钱是吧？6块钱一个。哦，这个你就搞一把这个蛋吧。这个是2块。这个2块吗？是鸭蛋。鸭蛋是吧？你这搞这个鸡蛋吧。是本地的。啊，这个。鸡蛋。这土鸡蛋。土鸡蛋是吧？这个搞100这个嘛。100。这有没有碎掉的？没有。没有。天挺大的，那新鲜的就问他们。我的1个礼拜无人区的生活补给啊，全部买到了。这里整整有20斤左右。我的水还没买呢。在路上的话，主要吃这个鸡蛋啊，有这个营养一些吧，稍微还有水果啊，还有土豆、米饭、腊肉。东西有点多啊，我现在把这个东西整理一下，装进自行车，然后再去买上7天用的水。这个补给已经买好了，晚上现在这个自行车啊，这个头啊很重了，骑起来我估计都费劲了。驮着几10公斤的补给啊，现在正式的开启我的罗布泊之旅了。这边种满了果树啊，和这些防风林啊，有这个防风林啊，这边的果树就比较的安全。来到了米莱古镇遗址啊，门关掉了，进不去。这里感觉不太像是景区啊，外面就是一个废品站，但是的确就是往这里进的。这个门锁掉了。里面还有这个景区的车辆，算了吧，我就不进去了，离开了。我到这个景区里面来了。今天这个风有点大，我没看到售票处啊，好像售票处是在那边进的，我进错了。往这里进去就是遗址了，不会是当我是逃票的吧？我还是走了。
既然这个门是关着的，我就不想进去了。可能是因为这边刮大风了，所以这个景区暂时没有开放吧，也许是这个原因。这边全部是戈壁，还是有一些草的。这里有售票的，是的，这里面是售票处，我就不进去了。这么大的风，无人机也飞不了。其实来到这种地方，如果你必须来的话，要看一下历史。如果你不看历史，距离看的话也看不懂。在这个大门啊，才是进入米莱古城的。这个景区呢是开着的，大家来之前啊最好做一下攻略，要不然进去的话也看不懂。我呢今天就继续往罗布泊那个方向出发了。今天这个风啊还是有点大的，走啊，往这个方向走，那个土路就往罗布泊了。全部都是沙尘啊！我去，刚刚出来就给我个下马威，在马路上啊。沿着国道我就继续往前面骑，骑着就变成了这种砂石路了，然后继续往前面骑就没有路了。后来我就原路返回到柏油路上，回到柏油路马上刮起大风了，地上面都是沙子，实在是骑不动了，我就在原地上躲下风沙再走。然后我陆续的咨询了当地人，当地人给我的答复是，这里的前往罗布泊的路啊已经被毁掉了，是没有自行车可以通过的，只有上高速一条路。那我只能先回到加油站那边另做打算吧。我叫了一个货拉拉100块钱，看看能不能到。这里风实在是太大了，祝我好运啊！幸亏没有进去，在这个景区里面，这个沙尘啊，吓死人了！哇塞！下雨了，刮着风。今天就在这里不走了，这里是修汽车的地方，风太大了，我去那边看一下能不能搭个帐篷。今天又开始刮沙尘暴了，我呢今天就在这里搭个帐篷吧，后面是一个水房，沙尘天非常的找了1个小时了，才找到这个旅店。那边呢就有吃饭的加油站，但是这自行车往这边推过来不好推啊，是条河流。看一下这个房间，这房间呢是个水房，这里是没有电的，所以住在这里还是非常的安全的。旁边那2个水房全部有电，因为这个门还是开着的，而且没电。我先把自行车推进来，然后帐篷搭起来，晚上的话去饭店吃个饭吧。今天感觉浑身没有力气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这个补给带的太多太重了。幸亏我今天没有往那个小路骑进去，那2条路是骑不通的。我刚刚问了4、5个当地人包括这里当地开货车的，他们都说过不去，只能走高速。明天呢就上高速，坐一下顺风车，或者说自己叫一辆车。
现在风变小一些了，帐篷已经搭好了。今天晚上我不需要害怕这个风大风小了。我先把这个东西拿进去，这里好像有野生的鹿啊！我上次来的时候看到前面有这个鹿啊，把这个蔬菜给它拿进去，不小心被动物给它吃了，那就完蛋了。放到这里面来，进帐篷休息会儿。待会儿出去吃个饭，我打算把这个西瓜给它吃了，带着真的是太重了。我刚刚有一个好消息啊，我在这里等货车的时候，当地的司机师傅告诉我前往罗布泊，他告诉我哪里有手机信号，这对于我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信息啊。他总共告诉我3个点有信号，啊，非常好。但是呢，那个信号啊，它是太阳能的，到了凌晨的1点钟到2点钟左右啊，就没信号了。所以说要提早接视频，早上也是没有信号的，只有太阳出来的时候啊，信号才有。刚刚在帐篷里面休息了2个小时。感觉浑身不舒服啊，也不知道是怎么一回事，连去旁边的吃饭的地方我都不想去。现在是晚上的10点多了，打算去吃点晚饭吧。再不想吃也得去吃一些。外面现在挺冷的，我把自行车推进来，然后去吃饭。哎呀，推进来！终于把自行车推进来了，好窄啊，刚刚好能放下自行车和这个帐篷啊。这下面呢是一个水管，这个房间它没有在使用啊，所以搭帐篷是安全的，挺不错的。现在吃饭去了，10点半了吧应该。哎呀，出不来！我去，把这个门啊给它别锁了，就这样吧。好了，去前面吃个饭。这边的路啊不好走啊，需要过一个水渠。往这里过来，我自行车就是这边推过来的。下面水流挺急的，去对面吃饭去。穿着短裤来吃饭，这个店好像关门了，我来的太晚了，11点钟。看一下，如果关门的话，我就不吃了，也没办法。前面那家好像开着，去看一下吧。看一下泡面有没有，吃一包泡面吧。看一下，哎呀，老板，这泡面有吗？哎，这里饭店都没开吗？那边那一家可能都关了吧？哪里啊？就中石化啊，旁边有一家的开。那里关着灯啊。那看都人家都休息了，因为他们家里有孩子上学。哦。来一包泡面，你这有热水吗？那你等着我给你烧啊。快吗？哦。谢谢老板，给我烧一下酸汤面。哎呀，这今天很意外啊！出来太晚了，11点钟了，这里的商家啊全部关门了，因为这里的生意啊不是那么好，所以只能吃一份泡面了，还是挺香的。现在回我的房间休息。哎呀，全部沙子！回来了！哎，这门拉不开呀！哎呀，可以，进了。哎呀，这个放一下，这不好进，自行车挡住了。哎呀妈呀！别倒了就没得吃了。
进来，鞋子给它脱了，这鞋子里面全部都沙子，刚刚踩到坑里面去了。哎呀！不用担心啊，没有晚饭吃，有这个泡面，有零食，有水果，啥都有。赶紧吃了，要不然这个面煮的太久了就不好吃了。香辣味道，闻起来好香呢。经常吃的话会吃腻，偶尔吃一次挺好的。吃个香蕉。这边晚上风变小了。这几天我的腿啊，慢慢的开始变黑了。虽然说太阳不是那么大，紫外线还是挺强的。当我罗布泊骑完以后，这张肯定是乌漆嘛黑的，但是这个肌肉还是很发达的，发动机还是挺强的。就靠这么一推，一双腿，你看，硬邦邦的肌肉。在旅途的路上，总是有一些磕磕绊绊的。今天呢，没有顺利的出行啊，因为这条路过不去，那么只能走高速了。走高速呢，就是去这个十字路口等货车，万一有顺路的，可以带我上高速，然后到省道235那边可以下车，给点钱，希望能够遇到好心人啊。如果实在是找不到的话，只能多花一些钱，然后叫一辆车送到40公里之外的那个地方，下车开始骑行，只能这样子的。好了，也希望我接下的路能够顺顺利利的进入罗布泊。我们明天再见，晚安了，朋友们。